台风天清冰箱料理。Hey Five， 这些食材能做什么料理？好的，这看起来像是有黑胡椒鸡胸肉、乌龙面、番茄、鸡蛋、青江菜和一罐韩式泡菜。将鸡胸肉切片炒香，加入泡菜同炒，再加入乌龙面和青江菜拌炒，可以做成一道风味十足的韩式炒乌龙。